Robby， 妈妈的脚现在很冰，怎么办呀？啊，放你的窝里是吗？好的。嗯，但是妈妈还是觉得脚很冰，怎么办呀？你要帮妈妈捂脚是吗？谢谢 ，Robby 真的太乖了。超越你。你头面街啊？我能想到最浪漫的事，就是和你一起慢慢变老。岛屿化作小星星，海洋里放光明。闪不闪烁都是你今天给我的消息。谁家的小猫咪，你快到我怀里，到我怀里给你挠挠你的小肚皮，吃喝拉撒放臭屁。麻烦你以后回消息能不能8-6点，我回你是秒回，你回我是龙回啊。在家里打哈欠。嘿，这一家三口幸福死了。哎呀，这是不要人家了吗？要把人啊，女孩对我说，说我是一个小偷，偷她的回忆，忘词了。Ha ha!
让你们看看我家的顺风耳。